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人花将近7000万美元就为了买一堆像素拼成的电子图案，你会不会觉得这简直是天方夜谭？是不是听起来有点摸不着头脑？别急，今天咱们就来好好聊聊最近全球都火得不行的 NFT，也就是非同质化代币。课说以前要卖出天价的艺术品，通常都是画在画布上的油画或者雕塑，对吧？可现在，纯数字艺术也能卖出天价了，这事儿真不再是幻想。就像一位叫 Beep 的数字艺术家，他的纯数字作品每一天前5000天竟然拍出了6900多万美元的天价，这在艺术圈可炸开了锅。而跟他一起登上头条的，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 NFT。这种新的数字艺术模式，终于让创作者们能拿到他们应得的报酬了。有意思的是，很多拍出天价的 NFT 竟然都是用算法生成的像素艺术，是不是很神奇？那到底什么是 NFT 呢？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区块链里的一个专属收藏馆。以前艺术品和收藏品的价值很大程度上就取决于它的稀缺性，而 NFT 就属于加密货币的一种，但它代表的资产是独一无二的，它可以是纯粹的数字资产，也能是现实世界里某个东西的数字替身。因为 NFT 是不可替代的，它就像数字世界里的一个真品证书和所有权证明。你可能要问，什么是不可替代？你看，10块钱的钞票，不管是谁的，都能互相替换，你不会去纠结这张10块钱是第几任主人。但收藏品就不一样了，如果你朋友把达芬奇的真迹还给你，你肯定不希望他拿个复制品来顶替吧？所以 NFT 就像一张电子化的所有权证书，它明确告诉你，这件艺术品你就是它的主人。说到像素艺术，就不得不提 Bita。这位大佬的原名叫麦克温克尔曼，大概是 NFT 领域里的创新先锋。前面提到的每一天前5000天就是他的代表作。这位39岁的艺术家其实是个有2个孩子的爸爸，他大学学的是电脑，根本没受过专业的艺术训练。但他从2007年开始每天坚持用电脑做动画，就是这种每一天的坚持让他声名鹊起。除了那束天价作品，他还有个作品叫十字路口，2020年10月被人用6万多美元买走，结果到了2021年2月，转手就卖了660万美元，短短几个月价值翻了整整100倍。Beep 在年轻一代里特别受欢迎，这在 Instagram 上有180万粉丝，作品还在超级碗中场秀和贾斯汀比伯的演唱会上露过脸。还记得那些云吸猫的电子宠物吗？以前觉得养电子宠物没什么，但你听说过有人花几十万美元买一只虚拟猫咪吗？ CryptoKitties 这个网站就做到了，可上线没多久就火了，玩家可以在上面买卖虚拟猫咪，每只猫都是独一无二的，完全属于你，既不能复制也不能删除，更不会被偷走。这背后用的就是 NFT 技术，每只猫都有专属的编号，所以它才变得独一无二。你买了它就拥有了它的数字所有权，玩家还能让自己的猫跟其他猫生小猫，这时候每只猫都有256位的基因组，有的显性，有的隐性，生出来的小猫会随机继承父母的基因，越稀有的猫在以太坊上就能卖出更高的价格。Beep 的作品魅力巨大，很快就吸引了时尚界的目光。2018年，路易威登的艺术总监尼古拉盖斯齐埃尔联系了他，希望能把 Beep 的一些艺术作品印在 LV 的服装系列上，甚至还在卢浮宫的时装秀上首次亮相。盖斯皮埃尔当时就说，他被 Beep 充满未来感的创作深深吸引，觉得这些作品与当今世界有着强烈的共鸣。后来 Beep 还跟 LV 合作，为一些全球精品店设计了数字橱窗。LV 2019春夏成衣系列里的45件作品，有13件都印上了 Beep 每天里的精选作品。就连 Beep 自己都说，当他穿着在 GAL 里买的西装，跟凯特·布兰切特和艾丽西亚·维坎德一起坐在卢浮宫里看秀时，才真正相信这一切不是在做梦。如果你对现在最热门的区块链收藏品感兴趣，有个网站叫 CryptoSource， 上面列示了很多高销售额的区块链收藏品，比如 CryptoPunk 加密朋克，它的排名一直高居不下。其实 CryptoPunks 就是一些24x24像素大小的头像，跟加密猫类似，每个头像都有自己独特的特征，比如蓝皮肤、抽烟或者墨西干发型等等。每一个 CryptoPunk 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根据官网数据，在最近12个月里，一个 CryptoPunk 的平均价格已经卖到了19000多美元。总销售额更是高达1.33亿美元。你想想，这么一大笔钱买到的仅仅是一个小小的头像图片，你拥有的就是这张图片的数字所有权，仅此而已。这价格简直让我们的 QQ 头像情何以堪。但这里有个关键点要搞清楚，你买到的只是它的所有权，而不是版权。NFT 就像一份数字证书，能附在各种虚拟或实体物品上，证明它的真伪。现在 NFT 常被用在音频、视频、GIF， 甚至虚拟运动鞋上。但请记住，购买 NFT 不代表你拥有了某个东西的版权，也不是唯一的数字副本。很多 NFT 的视频或图像，在网上都能轻松找到，甚至 Beep 那幅创纪录的作品，图片也是全网可见的。NFT 赋予你的是一种特定的所有权，就像你买了一件衣服，衣服是你的，你可以转手卖掉，但当你穿着它出门时，所有路人都能免费欣赏你的衣服，而你并不能阻止他们看。那么 NFT 对于艺术界意味着什么呢？
在互联网时代，任何东西都可以被轻易复制，而艺术一旦被复制，价值就容易流失。互联网虽然是作品和艺术家推广的好平台，但作品一旦上网，就很难为艺术家带来实际收益。当作品被反复复制转发，我们很难知道谁才是真正的作者和版权所有者。但有了 NFT， 这一切都会改变，因为它是一个不可复制的数字所有权证书。艺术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意愿，自由地转授、分配或者授权他们的数字资产，而且还不需要第三方参与。或许有人会觉得，既然免费就能看艺术品，谁还会花钱去买所有权呢？答案是很多人，这其中包括真正的艺术品收藏家，也有想赚快钱的投机者。但毫无疑问，为艺术付费才是支持艺术家继续创作的重要方式。有了 NFT， 未来为艺术付费就会成为常态，也能更好地保护创作者的劳动价值。既然这么火爆，那你能开发属于自己的 NFT 吗？当然可以。现在 NFT 在全球都异常火爆，不少人都靠它赚得盆满钵满。目前很多项目都在探索 NFT 的实用性，比如游戏、数字身份、许可证书，还有艺术品等等。可以说你几乎可以在任何领域通过 NFT 获得经济收益。举个例子，知名 YouTuber 罗根保罗就出售了一系列基于 NFT 的艺术品，作为他神奇宝贝卡片拍卖的一部分。他通过合作平台处理 NFT 交易，在拍卖第一天就筹集了354万美元。世界首富马斯克的女友歌手格兰姆斯在2021年2月也出售了一系列名为 Warren Inf 的数字艺术品。他原计划48小时内卖完，结果只用了20分钟就完成了目标，入手了600万美元。说了这么多，那普通人要怎么简单参与 NFT 呢？现在以太坊上有很多像 OpenSea 这样的主流 NFT 平台，这些平台汇集了整个生态系统里的 NFT 用户，在一个页面就能方便地购买各种各样的 NFT 的平台，比如 SuperRare 和 Nifty Gateway， 它们主要销售艺术品与加密货币结合的 NFT。像 OpenSea 这样的平台支持多种代币结算，但主要还是用以太币。所以你需要一个像 MetaMask 这样的浏览器钱包，这样就能直接跟 NFT 平台的智能合约进行交互了。怎么样？你对这种数字产权形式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分享你的观点，咱们下期再见。